哎呀，又到吃羊头的时候了，好几天又没吃了。哦，我的一个光呀，嗯，香呀，看香不香？哦，烫死！怎么这么烫呢？哎呀，兄弟，看，想吃的啊，关注羊皮哥啊。嗯嗯，想想鸡想把人活了。哎呀呀！关注羊头，给他送个凉菜，吃羊头送个凉菜。还有个事儿，六点半开直播，需要的六点半直播间下单。嗯嗯，真正的是把人活了，减下第一项。哎呀耶！喂，吃个牛肉啊？吃个牛肉？还是吃牛肉吗？哦，吃牛肉就吃牛肉，再来一筷子牛肉。哼。看这里，这个还整个吃筷子牛肉，牛肉就不吃了，明儿个吃。哎呀，把人活了，好了。